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升旗易普通话频道。昨天是5·1黄金周的第一天，每逢一到长假期，就会有很多意外发生。昨天也不例外。昨天凌晨，广东梅陇高速公路发生路陷，结果有20辆车掉进了坑里。我回忆了一下香港的道路，然后比较了一下，香港从来没有发生过这种事。因为下雨而导致出现山体滑坡，经常都会发生。香港也出现过一次，那是1972年的618雨灾，当时旭河道发生了山体滑坡，山泥涌进了旭河大厦，砸死了大厦里面好几层楼的人，这是山体滑坡最严重的意外。自此之后，香港政府对于所有的斜坡全部都有一个维修令，全部都要进行加固。因为斜坡不能只是用其他东西固定住，而且还要用混凝土和钢筋来抓紧它，否则水土淡一流失，它就很容易会塌下来，造成严重的惨剧。香港是一个山多平地少的地方，特别是港岛区。九龙是平原，但是港岛到处都是山，有大量的道路依山而建，随口都可以说出10条8条路名，像大坑道、司徒拔道、山顶道、马己仙峡道，然后再往下的干道、贝路道等等，全部都是坡道。坡道不是全部都是两边都有房屋，有一些的另一边是悬崖。在香港鸟坐过公交的都能看到，山顶道就是一边是房屋，另一边是悬崖。但是为什么香港从来没有发生过这种事故，而大陆经常发生？先给大家讲一下新闻。事故发生在5·1黄金周的凌晨2点左右，地点是广州市的梅陇高速，又称为梅大高速，位置是大埔县往福建省的方向。有一部分的人是从这个位置开车回福建，结果因为暴雨而引致路陷。现在据说有超过36人死亡，10多人受伤，但是我们看到这个数字，就认为可能不止。试想一下，为什么会在凌晨有这么多车？凌晨2点钟有20辆车在同一个地方掉进了坑里，那里是不是有很多车？没错，答案应该是整条公路都是车，所以才会有这么多的车掉下去。我们看了一下事后的影片和相片，可以看到那里有一大堆黄沙，道路没有任何的加固工程，没有任何的山体挡土墙，防止有山泥塌下来。你要防止上面塌下来，但是你也要防止下面塌下去才对。结果大陆所有的建设全部都只是弄一层混凝土铺在上面，严格来说就是豆腐渣工程。这条公路在2013年第1期，2014年第2期通车，大概只有10年左右。而我想说的是，香港的大坑道、司徒拔道、浅水湾道、大潭道，这些路全部都是类似这一种。香港从来都没有过这样下塌，只是过有山泥有上面滑下来，但是从来没整条路塌下去。因为政府很清楚，一旦那段路塌了下去，会死很多人，即便是一辆私家车也会死很多人。结果在梅陇高速就有一大片的路面塌了下去，20辆车掉了下去，这绝对是100%的豆腐渣工程。现场全部都是黄土泥，上面只有一堆混凝土，没有任何的加固工程，更没有护土墙这个概念。香港所有的护土墙全部都有维修令，每一个护土墙都由政府来监测。如果有大厦的话，是由大厦私人负责；如果没有大厦的话，就由政府负责。欢迎听众们，今天我们将深入了解在线安全的世界，聚焦一款备受瞩目的 VPN Surfshark。在众多 VPN 中， Surfshark 以其超值功能和良好口碑脱颖而出。但真正的问题是，它究竟能提供多少保护呢？现在让我们谈谈功能。Surfshark 迎合 VPN 新手和老手，具有易于导航的界面，它涵盖了所有基础功能，同时保持高速连接。突出的功能是什么？ Surfshark 允许您在一个账户下连接无限数量的设备，不需要多个订阅，这是一个适合家庭的 VPN 解决方案。安全至关重要， Surfshark 采用256位加密，几乎无法破解。而且最重要的是，严格的无日志政策确保您的数据始终属于您自己。关于速度是否有疑问？即使在远程服务器上， Surfshark 仍然保持稳定的连接，仅有5%的速度下降。它是您快速下载、
无缝游戏和无缓冲流媒体的保证。准备好安全的冲浪了吗？在视频描述中查看特别折扣链接。但是在大陆根本就没有这回事。为什么？因为那些钱花了进去，根本不会有人知道，就跟下水道一样，花了钱没有人知道。所以人们说，一个城市的下水道系统是那个城市的良心。在中国有哪些地方有良心？北方有以前由德国人建立的青岛，还有山东的另外几个城市，或者是哈尔滨，这些地方下水道搞得很好。但是其他由中国共产党建设的城市，一下雨就会被淹没。深圳最明显，深圳是全中国的代表，是最没有良心的城市。深圳是在1979年改革开放之后建立的，所有的东西都是由共产党经的手，就是没有去水设施，整个城市几乎没有下水道，所以一下雨就会被淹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没有花钱在这个地方，都没有人看到，我干嘛还要花这些钱？所以共产党就是这样，凡是看不到的方，根本就不会有人愿意花钱。结果人民出事了，人民受灾了。不好意思，人民在共产党的眼里连屁都不是，人民其实只是一堆数字。当年大跃进饿死了几千万人，毛泽东被人追责的时候，他说，这个是1根手指头和9根手指头的问题，现在1根手指头没有了，那你现在是不是要追究我另外的9根手指头？意思就是说不要追究那么多了，反正我们有那么多人。当时中国有7亿人口，死了1成也还有6亿多人，有什么问题？他根本就不觉得这是问题。老毛曾经亲口对赫鲁晓夫说，我们要引美国来侵略我们，然后让苏联在我们中国的领土扔核弹，美国人来多少死多少，我们跟他打一场核大战，我们死3亿人都还有4亿，美国3亿人死光了就没有了，我们就可以称霸世界了。当时连赫鲁晓夫听了都觉得匪夷所思，一个国家的领袖竟然对人命如此蔑视，中国可以随时死3亿人，而且是为了对付一个帮助他抗日的国家，一个出钱又出力，派了2000多名飞行员去帮他打日本人的美国，结果他却要打算跟美国打一场核大战。所以可想而知，这个邪恶的政权是多么的丧心病狂。第二宗人祸是什么？就是那些车辆掉了下去。在正常的情况下，尤其是下雨天，一辆车子会这么容易着火吗？如果那些不是新能源车，正常来说撞车会那么容易发生爆炸吗？平时经常都可以看到撞车的新闻，公路撞车更是多不胜数。但是你看到过发生了公路撞车之后会产生大爆炸，然后把所有的车烧掉吗？我对这方面不太懂，但是我也认为不会。只有电动车在碰撞之后才会容易起火，油车根本就没有那么容易起火。这也是中国大力推动电动车的后果。其实电动车就等于一个定时炸弹，在路上到处行驶，它本身就会随时起火，更何况还有几辆撞到了一起。像以前发生过的很多交通意外，10车连环相撞之类的，根本就不会起火，就算是有也是少得可怜。车辆相撞不可能平白无故起火，只有电动车撞了才有可能会起火，可能是产生了火花之类。油车没有那么容易因为碰撞而起火，像几十车连环相撞这种事在下雨天会经常遇到，我在英国也见过。有一次我去苏格兰，在回到布莱克普的时候，前面有几十辆车连环相撞，撞车是撞车，那会不会起火？如果是电动车就容易起火，如果不是电动车就没有那么容易。而在这一次的事故中，我敢肯定有大量的都电动车，在一掉下去的时候互相碰撞，之后就着火了。看现场的照片，那些车辆全部都烧的只剩下一个外壳。那你说在车上面的人还有命吗？发生了意外，如果是油车，你还可以把车门砸开，没有那么容易起火。但是如果是电动车的话，就肯定逃不掉，一旦起火只需要几秒钟，整辆车就会被烧透，只能排队去见毛主席了。
而这次的死亡人数，20辆车会不会只有这么少的人？我当然是不会相信。为什么？因为要在凌晨赶路的肯定是坐满了人，大部分的车辆都是坐满了人，肯定是一家大小。因为要赶路，要么是回家，要么是要去某个目的地，所以20辆车保守估计是80人。如果坐得挤一点，就是过百人。这样掉下去，然后起火，肯定烧得连渣都不剩。那里不是100几十人条人命是什么？有可能只是30、40人吗？不可能。就算是只有一半，一半坐满一半没坐满，也不止这个数字。因为很少有一个人开夜车，最多2、3辆左右。而且现在正值黄金周，一家大小出去旅行的多了去了，所以伤亡数字也是被大量的隐瞒，起码少了一半以上。所以这个是3宗人祸。第一，黄金周人多；第二，电动车很容易起火。今年年初的时候，有很多人去海南岛旅行，因为去海南岛要经过琼州海峡，要乘汽车渡轮。那些驾驶电动车的，你去的时候他让你上船，但是你回去的时候就不让你上了，因为他怕你的车会爆炸。那为什么我去的时候你不怕会爆炸？因为我想赚你的钱。你走的时候我就不让你上，因为我要狠宰你一笔。这就是中国人做生意的方法，就是来俊臣和周兴的那招请君入瓮。你一来了，我就开始宰你。所以总结起来，主要就是这几个人祸，不是天灾。香港没有下大雨吗？1992年5月8日，那天刚好是我的生日，所以我记得十分清楚。那一年我在上中学，那天在香港下了一场史无前例的倾盆大雨。自从那一次之后，就有了红色和黑色暴雨警告，后来在1998年加上了黄色，之前从来没有过。那一回下的，在金钟道的水像是激流一样往下冲。如果大坑道也是这样，铜锣湾和维园肯定会遭殃，非常夸张。那一次下了这么大的雨，但是也没有看到有道路倒塌，所以这是道路的工程质量问题。香港最适合拿来做对比的例子，依山而建的香港公路。刚才我只是随口说，就可以说出10条以上的路，再加上柴湾道、大潭道、石澳道，从来都没有试过这样倒塌。因为香港在建道路的时候是带着良心，道路会加固，周边的护土墙也会加固，一出现一点点问题就会立即出动工程队维修。但是大陆只是想着要收钱，除了收钱之外什么都不干。这就是共产党，这就是共产中国。所以像这种意外在大陆天天都在发生，只是多与少的问题。凡是适逢大时大节就会很容易发生，因为有太多的人聚在一起。一到了黄金周，在长城肯定会挤满了人，一个挤一个，就跟叠罗汉一样。还有黄山、西双版纳、杭州西湖，人多的真有可能会把桥给踩塌了，或者是把你挤进了湖里，到处都是人，不知道有什么好玩。所以这是不折不扣的人祸，绝对不是天灾，不能赖在老天爷头上。不只是大陆下雨，香港也有下雨，但是香港不会发生这种惨剧。香港的道路是英国佬建的，已经建了过100年。司徒拔道、山顶道、浅水湾道、大潭道、柴湾道，全部都是依山而建，但是没有一条出过问题。为什么大陆会这样？自己好好想想吧。这一节暂时先讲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同时开启通知小铃铛，以获得我们频道最新的动向和内容。我们诚意邀请经济许可的朋友订阅 Patreon， 大家也可以用免费模式支持我们，帮我们欣赏广告。也欢迎大家踊跃留言，与我们互动，把我们的节目分享给您的亲戚朋友。感谢您的观看和支持，我们下期节目再会。